等一下我检查你有没有用全集中呼吸。好，你们已经走到最陡的那一段路了。全集中三つの呼吸一の方水面站七字形拿波纹突刺三字形没有跑出画面了、八字形妹妹呼妹妹九字形可以前进水流奔波转我是玲玲。好，那我们今天呢要从这我们阿妈家走到黄金博物馆。狗，好凉啊！我爸以前经常跑到这溪上面去玩哦。是有你的事吗？对啊，以前这溪可以上去啊，后来台风以后改建成那样就比较不好上去了。是拿纸板溜下去比较好。拿纸板溜下去，你会溜到那个阴阳海去，木瓜会有这种味道。那边一点哦，因为那个公车。哇，这条路好久没人走了吧？不然草怎么会长成这样？对啊，对啊，铁轨的。不是木头都烂掉了，这条真的太久没人走了吧？怎么感觉好少人了哈？好，车站就没有人了，这边人会变少。为什么他坐列车要买那个火车票吗？对不对？那个、哦、那是矿车。小朋友有没有兴趣挑战黄金神社？你们只要爬上去再下来，你们应该就会全集中呼吸哦。哎，小朋友，我们不是要走这里呢，我们是要去练全集中呼吸呢。好，先坐台车。好，你们坐上去，妈妈帮你们拖。他已经脱轨了。对，他已经脱轨了。来看我，等一下啊。这样，三、二、三、二，现在去走黄金神社，全集中呼吸。你看，你们现在就要你们要做什么挑战？好，那现在要上峡谷山。慢慢走，慢慢走，不要用跑的。对，这等下就没力了，好不好？哎，不要用跑的，等一下，等一下，爸爸。然后不要用跑的。你要跟妹妹慢慢走。打哈欠，你看没力气了吗？来。妹妹，你有爬过黄金神社吗？妹妹，小胡爬过两次，姐姐爬过两次，妹妹好像爬过一次。啊？小胡，你做什么？没力气了哈。调整呼吸，来，全集中。全集中呼吸，要慢慢，全程都要用全集中呼吸慢慢走。你跑太快，一下就把全集中呼吸都用完了。先喝水，来这试一下喝水。哦，爸爸口渴了。全集中黑字 Go。怎么啦？两只毛毛虫厉害，
那是那田自助三人毛毛虫。我们这是，我们这也是金瓜石毛毛山，懂不懂？那田毛毛山。好，那田毛毛山可以。妈妈你，妈妈你走开，差一点，这里很漂亮。三、二、三、二，再一次哦。三、二，你在哼什么哼？走上去，上去啊 ，Go， 快点，走上去，这个楼梯就到了。软脚猴，你爬得上来吗？等一下我检查你有没有用全集中呼吸。妈妈走不动，你看。好，我看有没有用全集中呼吸，有没有？呼吸有没有哼喘？哇！等一下，妈妈等一下滚下去，快点，快点，拍照队形，三、二、二、二，好。对啊，日本人走安全的路线，安全是回家唯一的路哦。好，全集中呼吸走上去。你们已经走到最陡的那一段路了。啊？登山猫咪，等等，你不要走太快。妹妹，不要，不要用跑的。对，妹妹你太强了，我已经看到黄金神社了。哦，我看检查妹妹的全集中呼吸。你好棒，你走最快的，知道。好，妹妹现在在用全集中呼吸，你看妹妹都没喘，要用全集中呼吸，快 go。需要擦汗的吗？我们鬼灭队没有在擦汗的啦。对不对？嗯。全集中，水中呼吸，一定要看水面站。我帮你弄的那个水的那个特效。三只水。九点五，再见，再见，四只星，打超，什么？五只星，哎，到了，对不对？对呀，有没有很轻松？好，我们去黄金神社再使出最后几招，这里就是啊。那个会不会太陡了？快点，全集中跳跃，爬上来。这边是最难的一关哦，过了这关，你们就可以到那个霞雾山顶了。来，局长，我是猪了。你是猪了？哎，我是猪。来，
恭喜爬上那田猫咪山。好，上来。你有没有印象你小时候来过？没有。黄金神社啊。这里才是合山之行啊。对啊。你要在这边打一次吗？好，来 ，Action！ 你跑出画面。星星，来，风纹突刺。哼。八只星。老虎。执行。可以前。这里呢是黄金神社，小时候爸爸呢去那个那边有个抽屉伞，小时候爸爸去那个跟大姑姑带我去那个教会的时候呢，曾经走过来这边一次，然后后来专科的时候呢，同学说他去九份玩，我说九份哪里好玩，他说有啊，有的神社很漂亮啊，黄金神社啊，我说你说这是那个破山神庙吧，你有没有觉得这是一个很破的山神庙，没有人理我。等一下啊，小红，你要跟妈妈他们近一点。好，来，三，二，好。二鬼。猫咪，你已经会全集中呼吸了，对不对？等一下你就肚子饿了啦。我是一只猪。你是一只猪呀。Hello 叫 Hello， 美仙 ，Hello， 换你，哎呀，有人害了，快换你，换你，快点，大声一点 ，Hello， 好，那边有个人，有还是有人回你啊？那边有个人，换猫咪吗？我们一起。很怕太累，没有力气了。喵喵。三二一，好。11:44了嘞。陪两只的。然后回去阿嬷家了，快点。等下阿嬷就打电话来叫我们吃饭了。你不进去拍好。好，漂亮可爱。哎呀。现在颁发鬼杀队勋章。大家先配队，然后再选队长。队服爸爸背不上来啊！我们一切从简，防疫期间一切从简。浴缸啊！放浴缸的台子，真的是哎。好，那我们来给你一颗石头、啊。给你一个浴缸，不是这个浴缸吧？一个我们。好，可以自己走吗？现在要走出霞雾山了，对不对？可以吗？还可以走路，还可以走路，
你已经变全集中猫咪了。还要看相机石。哪里？哦，相机石呢？它以前应该是有的柱子。它以前上面是有的柱子啊，还是它是那个烛台的那个地基吗？很像一台相机哈，为什么全集中呼吸是这种下山法呢？他要人家签啊。哦，这是那个白蓝猫最喜欢的。猫咪先下来一个，再看。白蓝猫最喜欢这种。对呀、啊，蚂蚁搬东西的，对不对？所以这一段回去可以给他看。还活着，它还会自己那个，自己在那边挣扎。要往前，然后又被蚂蚁一直搬，对不对？这段回去给白蓝猫，给白蓝猫吃一下。给它吃什么啦？它应该已经太快了，它应该活不了，已经被那个成功了。哎，蚂蚁应该是咬它。电话来了，阿妈打电话来了，喂？啊？我知道，我现在要黄金神社要走下去啊。猫咪，你说喵。哦。再喵。喵。嗯。拜拜。哎，拜拜。那个炭治郎，你下峡谷山这样子走的吗？对不对？这里怎样？比峡谷山还难呀！来，猫咪坐，这边边。峡谷山整个平地耶。有哦，好大台呢。好大台飞机，对不对？穿过来，穿，哇！哇，飞进去了。等一下看这边出来。往后看。好大台飞机。哇！我记得以前好像就这么大台，以前这边看过觉得好大台。上一次爬的时候我有印象。好，慢慢走。全集中猫咪，猫之行，一只小猫，两只，十只行，秃头猫。那我们要用十只行是最厉害的，对不对？哎嘿。坐姐姐坐。嚯，这怎么去峡谷山呢？这怎么去最终选拔呢？喝的水。我们还没经过最陡的哈，来，最陡的呢，等一下派姐姐当代表滚下去，然后爸爸在下面评分，好不好？可以吗？对啊，爸爸有带那个评分牌子啊，十分，十分，十分，好不好？你有带？有啊。哦，猫咪已经用全集中呼吸了，走好快，猫咪慢慢走，慢慢走，爸爸要牵着你。哦，猫咪走好快，好，猫咪不要走这么快，这太陡了，这至少有45度了，没有，没那么陡。很好笑吗？对不对？我们来看一下软脚姐姐，来，你去这里站着，站这里，爸爸帮你拍一张照。等一下啊、哦，用前景深的，三、二，好，可爱，可以自己走了吗？软脚呼，你有没有成功了？爸爸不会把刚才妈妈牵你手的那一段剪出来，是不是啊？我就帮你直接跳来这一段，完成那田之峡谷山呀，那田峡谷山。哎，这只手。爸爸，我跟你的脚步一样。
跟我们脚步一样哈、啊，脚步一样啊。我们走路吗？对呀、啊，哎，又不一样了。来，我们脚步要一样，对不对？一是左脚，二是右脚，一是左脚，一是左脚，一是左脚，一，啊，对，一要、哦、一先走，一，可是我不想一那个。好，一，直接走了哈。你挑战了哪些地方？这是黄金神社。对。还有坑洞大冒险，对不对？昨天是谁说要出来走走的？你对不对？好可爱！那妈妈他们休息了，两个已经虚脱在那里了，两个都已经累到休息了，只有妹妹跟爸爸还是可以走，对不对？我们已经成为柱了。走，一，下来，成功。我看一下。看不到你的脸，呀，妈妈，我在找平衡木啊。哎，鬼杀队。你下次还要来练习吗？有啊，有一只秃头鬼啊。好，你们站这边不要动啊，这边可以拍一张。三，小虎你靠近妈妈一点。三二，对，来，手用好，然后脚切齐，脚三公分，走路三公分，来，脚那个线要插在我的这里。哦，插脖子下来。好，漂亮。来，猫咪来单独一张，后面有人当背景也没错，不错。爸爸就喜欢后面有人这种。我就是男生。对，你从今后是鬼杀队的一员哦。对，七字形才是小孩子。七字形是小孩子，是啊。对，七字形拿玻璃。哦，拿玻璃哦。那为什么七字形不是拿玻璃必杀？这边上去，我小时候没怎么上去，好像有一些宿舍而已，所以小时候不会走这一条上去。这边上去好像可以走到有一座小桥的地方吧？以前看我哥好像走过，然后他可以接到那个安养院那边，走到安养院那边吧？如果没记错的话，哪里？有点天牛类的哈。它会跳啊！跳跳跳，没事，跳跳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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嗯，别走。你小孩你会觉得累吗？会吗？小时候爸爸呢有次坐台风，这桥整个断掉，只剩旁边这大概这么一个没断裂，然后他走旁边这里，然后公车呢只开到桥，只开到这里就不要回头了。
等我看一下，你腿怎么了？一直抖呀。对啊。你没力啊？妹妹看好了。